太极13杆预备式啊，这里的预备式呢啊，跟太极剑、太极刀啊是类似的，也是左手持杆啊，左手持杆，持杆的时候啊，拇指跟4只手指头就这样握杆放在左胯的外位外侧，右手呢跟太极拳一样自然垂直下去虚灵顶劲，沉肩坠肘，含胸拔背，松腰松胯，两脚自然站立确认心里放轻松，身体放轻松，身体还是一样8大关节脚踝、膝盖、胯骨、尾椎、手腕、手肘、肩颈、肩胛骨，还有颈椎部分确认都放松。是起势这里的起势涵盖着起杆起势加起杆的意思。它的起势部分呢跟太极刀的起势一样，右手缓缓举起，缓缓放下，确认呼吸顺畅。它的起杆呢可以当做一个无极变太极的一个转换。它基本上是涵盖2部分，第一个是起脚持杆，第二个是左转白扎杆，扎杆，左转白扎杆。这个动作呢是为了等一下做绷一杆的准备了 ，OK？ 好，我把整体的动作做一次好，太极13杆起势。绷一杆绷一杆就是绷杆的意思。它事实上是含一个动作里面含2个动作一起做，一个是拨，一个是挑。什么是拨？这个是拨，挑呢由下往上叫挑，所以它是一体的这样子的动作。好之前是起势的起杆起杆。好，绷一杆再一次绷一杆。青龙出水的意思就是扎捅前方往前方刺的意思它的前一个动作是绷一杆，然后呢扎捅前方事实上是我们扎捅练习的开合缠刺缠跟刺，但缠它这个动作是要很快，主要是做这个刺往前刺的动作 ，OK？ 好，我们看一下青龙出水好，再看一次，前面是绷一杆，青龙出水，再一次，青龙出水，童子拜观音。童子拜观音的动作就是一个弓步连推往这前面弓步出去以后一个缓缓运用内劲往前推的一个动作，好像粘连的连着的推过去那手势呢右手是握在杆的后面左手就在这一个方向比你肩膀稍微宽一点这样连推主要是靠你的内劲记得太极杆所有的基本上都靠下盘的力道那手基本上没什么力，都是以整劲出去好前一个动作是青龙出水弓步连推。好，再看一次青龙出水，弓步连推，二虎扑食。一只老虎要吃东西的时候，它怎么样？它是先把对方扳倒，然后再用力咬它，是吧？同样的意思二虎扑食呢涵盖2个动作，第一个叫圈杆它的意思就像把东西扳倒在我们扎杆里面有开合呢，事实上是拿跟压，是一个圈杆的一个动作把对方扳倒压住所以呢，它这边先有一个圈杆之后呢就扎捅前方出去了就跟青龙出水类似，但是它是2个连着一起做的 ，OK？ 好，它的前一个动作是
童子拜观音 ，OK。然后呢，你要做圈杆的时候是靠下盘啊，靠整个胯骨啊下盘的转动啊才有力。靠手的话，手力量很少。圈杆以后，扎统前方啊，再一次哈，圈杆以后，扎统前方，拦路虎啊，拦路虎啊，事实上这个动作啊是上步推拦的动作，它要推哪个方向呢？东南的方向，有人基本上后面啊，拦路虎、奥步、斜劈、风扫梅花，就是啊前面4个角的方向都要照顾到哈。第一个是东南的方向，等一下东北，等一下啊东南下方、东北下方、东南上方、东北上方啊4个方位都要照顾到哈。那拦路虎呢？什么叫做上步攻拦？啊，第一个，原本啊，你前一个动作是2-5扑食的时候，扎统前方，对不对？你上步啊推拦啊，什么叫推拦呢？靠着你的下盘哈，握着你的杆，对不对？由整劲推拦过去，推拦下面 ，OK， 靠整劲推拦过去，好。把整个动作做一次哈。2-5扑食 ，OK。拦路虎，奥步啊，奥步前一个动作是拦路虎，拦路虎我们当时是推拦东南下方，奥步呢是要退步推挡东北下方哈。好。上次拦路虎哈，好，奥步退步，先退右步哈，退右步，然后呢推挡啊，再看一次，好，再看一次，啊，记得哈，都是要靠下盘，好，斜劈啊，斜劈是要照顾到东北的上方哈，拦路虎的时候啊，我们是这样，对不对？好，斜劈，那就是往东北上方，也是靠整劲啊，靠整体的下盘力量的整劲甩过去哈。斜劈，斜劈，风扫梅花，风扫梅花是要照顾东北的上方哈。事实上是一个空中画圆的动作哈，啊，前一个动作是斜劈，好，然后呢也是靠整劲，靠下盘带动的整劲呢，画一个圆，把东北啊来的攻势给它挡出去啊，画圆哈，啊，看一下，斜劈，风扫梅花，啊，风扫梅花，风扫梅花都是靠下盘带动的整劲。中军入队啊，我们刚刚之前照顾了东南下方、东北下方、东南上方、东北上方。中军入队是啊，全力奋力一击啊，往前方啊砸桶哈，往前方刺的意思。好，斜劈风扫梅花以后要并步扎桶啊，并步扎桶，并步往前刺的意思。中军入队，好，再一次。中军入队，宿鸟入巢啊，宿鸟入巢，它的意思呢，就是退步以后沉稳后坐啊，类似于啊手挥啊皮跑哈。啊，它前一个动作中军入队，好，宿鸟入巢，好，再一次，中军入队，宿鸟入巢。啊，脱杆拜式啊，脱杆拜式就是准备做回马枪了啊。它基本上呢是脱杆，同时呢啊做着减跳步。什么叫减跳步哈？这个叫做弓步，这个叫双弓步。减步呢是前面2只脚很靠近，有点交叉 ，OK， 然后一边跳着做啊，就是减跳步哈。减步同时跳啊，好，我做一次看看哈。好，宿鸟入巢，
脱杆拜式，第一个你在转身的时候要记得要压杆哈，要把对方的攻击挡掉哈。速鸟入巢，脱杆拜式，好，开始做减跳步了。好，狸猫捕鼠啊，狸猫捕鼠就是脱杆拜式之后的回马枪啊。那回马枪的动作就是我们活步扎杆的动作。好，刚刚呢脱杆拜式哈，好，狸猫捕鼠就是活步扎杆。手挥琵琶跟太极拳的手挥琵琶类似哈，前一个动作是狸猫捕鼠，对吧？然后呢，它手挥琵琶，它第一个要先根部沉往后坐以后，虚步斜持杆手挥琵琶虚步斜持杆，跟那个太极拳的手挥琵琶一样再看一次。根部沉往后坐，虚步斜持杆。